大家好，早上泡一杯咖啡，看我今天泡什么咖啡呢？用的是这种小小的咖啡壶，首先把水加到那个洞的下面一点。 下一步是要把咖啡粉加进去，咖啡粉加满，再多一点。 放平，嗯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是马来西亚罗佛州龙里的咖啡粉，然后再把这个壶盖上去装进，转紧，转紧啊！就放在这里吧，转紧。 再放在这种普通的这个电炉上，六分钟大火，等一下就有香香的咖啡了。咖啡会从下面通过这个孔喷射出来，等一下就有浓浓的 espresso 咖啡了。等一下再让你们看，拜拜。 差不多了，最后一分钟，快就要滚喽，到有点声音了。 分出来就肮脏了、嗯。哎，好的，两小杯咖啡就泡好了。拜拜。来到了我们的树根餐厅，吃个简简单单的早餐。嗯、大家早安，拜拜。打出来咖啡就是讲香浓美味哦。如果嫌太浓的朋友，应该要掺一点热水。 这个是 espresso 的浓度。看，我们树根餐厅迎来了第二批顾客，喝我的高级咖啡，花生饼，哇！哇！如何？嗯。 小小一个咖啡壶，嗯，真的把咖啡粉的全部的精华都冲出来了，哇，很棒，味道好用的，五十块左右就可以用很久，很值得。你看，你看，哇哇哇哇哇，声不停啊！用质量饱啊，来、哎，我们去吃早餐呢。啊？